大家好，我是广局潮段，今天我们来欣赏几趟列车。您现在看到的这列车是由上海到武汉的高3124次，是由上海局南京段担当的和谐号 CRH2C， 俗称风带鱼。6点06从上海站发车，途经昆山南、苏州、无锡、常州、丹阳、镇江、南京南、马鞍山东、当涂东、芜湖、铜陵、安庆、诉讼东、黄梅东、武穴北、蕲春南、溪水南、黄冈东、黄冈西，于12点35到达终点站武汉站。全程运行903公里，用时6个小时29分钟。现在看到的这列车是由杭州西到武汉的高1447次，是由上海局杭州段担当的复兴号智能动车组 CR400BF-Z 型。地点5时从杭州西发车，途经桐庐东、千岛湖、鸡西北、黄山北、黄山西、九华山、安庆、诉讼东、武穴北、蕲春南、溪水南，于12点41到达终点站武汉站。全程运行785公里，用时4个小时51分钟。主要经由合杭线、杭昌线、池黄线、宁安客专、京港澳高铁合9段、黄黄线、武冈城际、武九客专。这列车是一列杭州2022主题版列车，被亲切地称为润泽江南、紫茄子、大茄子。现在看到的这列车是由青岛到广州南的高275次，由济南局济南段担当的和谐号 CRH380BL 型，俗称长兔子。6点18从青岛站发车，途经潍坊、钦州市、淄博、济南、泰安、枣庄、徐州东、商丘、郑州东、许昌东、漯河西、信阳东、武汉、咸宁、长沙南、株洲西、郴州西，于19点21到达终点站广州南站。全程运行2458公里，用时13个小时3分钟。主要经由交际线、京沪线、徐南线、京广线运行。现在正在出站的这列车是由广州南到银川的高1168次，是由广铁广九段担当的复兴号 CR400BF 型，俗称金凤凰。现在进站的这列车是由北京西到张家界西的高689次，是由北京局石家庄客运段担当的复兴号 CR400BF-A 型，俗称金凤凰。9点20从北京西发车，途经保定东、石家庄、邢台东、邯郸东、安阳东、新乡东、郑州东、漯河西、信阳东、孝感北、武汉、岳阳东、长沙南、湘潭北、韶山南、邵阳北、怀化南、凤凰古城、吉首东、芙蓉镇，于20点20到达终点站张家界西。全程运行2064公里，用时11个小时整。